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胡子盖叔叔的 Vlog。最近一段时间呢，我是买了很多的东西啊，所以你看到家里的这个快递都已经堆成山了。那今天呢，我就准备花一点时间做一条开箱的这个分享给到大家。那今天的这些开箱的物品呢，大部分其实跟摄影并没有直接的关系，它是一些能够提升你的生活质量的一些小东西，我们就一起来看一看吧。先从我脚下这个东西开始吧。刀呢？来看一看，这是那个洋葱工厂寄来的一个东西啊，是一个电动的滑轨。之前呢，我是做了一集关于洋葱工厂滑轨的这个，教大家怎么用滑轨玩出一些创意拍摄的视频啊。那么我当时就说啊，如果要有一条就是电动滑轨，那么就好了。那现在呢，洋葱工厂也是寄来了他们最新的这个电动的滑轨，电动滑轨呢，我想就是不用多说了，它的好处肯定是非常明显的，就是当你在拍摄一个移动的镜头的时候呢，它能够获得更平滑、更自然的体验，相对这个手动的滑轨来说，我会在拍摄中，包括今天的这个开箱，会用这条滑轨来给大家拍一些 B-roll。让我看看第二个开什么吧，这个吧，这已经拆掉了，这是我迫不及待就用上了。这是那个小米旗下的一个产品，叫小吉自动感应泡沫洗手机。一开始我觉得这个东西并没有什么实际的用处，就是它能够自动的挤泡沫，然后让你洗手的时候更方便。后来我发现一个它特别好的地方，就是很多有小孩的家庭啊，孩子都不爱洗手。那么当你用这个洗手机的时候呢，小孩因为觉得这个自动感应很好玩，所以他就会不停的觉得啊，我手脏了，我要去洗手的时候就会去尝试这个功能。另外呢，它这上面有一个感应的灯，这个灯呢一闪一闪，可以告诉你就是每次洗手的时候搓泡沫的时间要超过10秒。所以这个洗手机呢，从某种程度上可以帮助孩子培养这种按时洗手的这样一个好的习惯。唯一不方便的呢，就是它这个下面这个洗手的泡沫要单独的采购，而且价格还不低。再来开一个小的吧，这是一个。这东西可能好多人都不知道，这是一个辉光管，包得特别特别的仔细，这个卖家好评。我们现在已经不常见这样的灯管了，这是在很老式的像一些功放啊，电子设备里边能看到的一个灯管，里边是抽真空，然后灌装了这种特殊的惰性气体，那么当你在通电给它高压的时候，就能够发光。我之前呢是在网上买的那个电路板，然后自己做了一个这样的辉光钟，但是呢发现中间有一个灯泡不亮了，坏掉了，所以我今天是买了这个新的灯泡来替换。它都是这种可以插拔的这个设计，所以更换起来比较简单，但是一定要把针脚给安对了。好，已经装好了，我们现在点亮看一下，很棒，对不对？现在是1041，10:41。当然，我这时间还没调过，我待会儿重新设置。现在是早上7:41。那我买的这个管呢是比较便宜的，这个是国产的南昌的 QS301-1，这个灯泡价格大概十几块钱一个吧。但是如果是进口的，价格就会贵很多。当然，它进口的话，显示的这个色泽呀，包括它的这个使用的时长、寿命都会好很多。好的灯泡有苏联产的，比如说 IN14 这样的灯泡，我也有这样的灯泡。那回头我也想做一个更大的钟。到时候如果有机会的话，我会把这个制作的过程做成一个视频放在网上。但是现在这种灯管真的是在生活中已经非常非常的不常见了，并且它的使用寿命是很低的。不过试想一下，这样一个物件放在你家里边，还是很酷的，对不对？下一个快递，哦，这是摄影师陈文坚陈老师寄过来的。我特别喜欢摄影师陈老师的东西。可能因为我自己也是一个摄影师吧，然后我觉得设计师设计的很多东西很好，但是他缺乏实际的这种使用的场景。那像是摄影师自己设计的一些东西呢，他能够特别特别的注意到应用的场景，就是你在使用这些东西的时候，你就真的会觉得是非常的贴心，因为它真的是解决了你这个平时工作中的很多痛点嘛。OK。有一件 T 恤啊，上次我已经展示了一件那个 Vlogger T 恤，这次又有一件新的 T 恤，材质是这种快干的面料，
很适合这种大夏天的，然后在外面干活，执行导演。OK， 待会儿穿上它。还是有一个很精致的小盒子，这个里面我其实最期待的是一个东西啊，就是，对，这个蜗牛的阻力的云台，这是一个小的这种 EDC 的带有各种螺丝口的一个小扳手，还有一个这个大小如1元人民币的这样一个小的工具刀，啊，非常的方便啊。摄影师陈老师也是一个军迷，所以他的这个设计的这种 EDC 的东西都是非常有的军范儿。好，那我来重点的讲一下这个蜗牛的阻力云台。大部分人在买它的时候呢，其实是用来接那种小的监视屏的，但是我不是。那我给大家看一下我是怎么用这个，我是怎么设想它的使用场景的。好，那么假设这是一台做 vlogging 的机器，我把一个麦克风通过这个蜗牛的阻力云台接在相机上，那我们大家都知道 vlogger 在拍摄节目的时候经常会这样对着相机说话，对吧？这样的收音是很正常的，因为麦克风的指向跟你的嘴的方向是一致的，所以呢收到的声音是没有问题的。但是当我们把相机转过来拍一些 B-roll 的时候，如果我们同时也要加一些我们的这个 comments， 我们的评论，比如说哎呀这个风景真棒啊，这个时候收音就会产生很大的问题，因为麦克风的方向跟你的嘴的方向是反的，那录到的声音呢就会跟之前录到的声音有很大的差异，在后期调整的时候也会非常难，因为你放大了声音的同时也就放大了环境的各种噪音。这个时候如果有这个云台的话，试想一下你在拍 B-roll 的时候，哎，是不是这样就很方便了，对不对？我可以一边说话然后一边录到 B-roll，然后使用完毕我就把它转回来，然后当我们在正常使用的时候我们再把它转过来，是不是很方便？所以这个是我觉得这个蜗牛的阻力云台最好的一个地方。下面一个，拆这个箱子吧。哎，大家看到这个箱子很有意思啊，它没有，上面没有胶带，整个的设计非常的环保，上面写着黑市 Black Market。 哎，这里什么都没有，看，就是回力为差评定制的一双鞋，鞋标上写着差评，然后是回力的这种经典的设计，只不过平时的这个红色的这个 logo 被改成了这样的黑色，差评的黑色，然后这边是回力的英文 warrior， 哦，还送了一双黑色的鞋带，挺有心的啊。这个鞋垫也是定制的 debug the word 差评，而且它这种鞋垫是这样的硅胶的材质，可以看到比一般的鞋垫更厚，应该上脚会非常舒服。差不多了，最后一个大个了，哎呦，好吧，说是跟摄影没关，实际上这个东西是跟摄影有关的，影像极客陀威光绘棒啊，相信大家之前看过很多节目都已经对这款产品不陌生了。我还有必要开箱吗？好像我不太容易打开，还是我打开的方式不对。包装真的是非常非常的结实啊，包装里边还有一个包，这个东西很轻，这个纸筒很重。光绘棒，光绘棒，哇，见过多次了，很轻的很细的一根棒子，但是结合一张 SD 卡和一些预设在里边的图像就能发挥它无限的功力。好吧，那就接着看我对这些一些其中的一些产品的具体的测评吧。今天的 vlog 就在这里，各位拜拜。